青春旅行团共赴江南共院，开启赶考之旅。在家西门吹雪。哇，这么直接吗？个痴魔。文武考核，状况不断，陆明艳笑料百出。这里面有黑幕，怎么还来这个？特别考试，直击心灵。好难哦。谁能交出最精彩的答卷？我会加油。浙江卫视《青春环游记》每周六20:30，趁青春去旅行。